在拿到总冠军之前，他不会真正被视为 MVP 候选人，这是追梦格林对塔图姆的评价。联盟最佳球队的最佳球员排在 MVP 榜的第四，他的数据并不太夸张，他屡屡在关键时刻的拉胯表现影响了大家对他的印象。他的打法没有东契奇那么大包大揽，他的高光没有字母哥给人太多视觉震撼，他没有约基奇那样的统治力，没有亚历山大新人窜升的新鲜感。他不是传统意义上的超级巨星，他会在球场的各个角落帮助球队，协防、篮板、卡位，这些隐藏属性他都不遗余力。这个赛季增加的背身，则为关键时刻破局的手段。25岁，是该到了一个收获的时候，但在他证明自己之前，或许不会得到应有的尊重。可能对他来说，只有一条路，然后去努力，去犯错，去跌倒，去胜利。